所以法就是这样子，你要当成法王的心子，你就是买善，只是我的儿子，对不对？那你的根源从哪里来？你要讲清楚啊！我的慧命是从根本上是那里来，我的生命是从父母那里来，都要尊敬的。你的生命从哪里来？是从父亲母亲那里来。那你智慧的这个慧命从哪里来？是从你的根本上师那里来。所以没有人，世界上啊，没有人啊在骂自己父母的，在骂自己的父亲母亲的。那你都是一定要尊敬自己的父亲母亲的，这是你的生命来源。你没有父母，还有你吗？这是生命。慧命呢？你没有师父，还有你吗？这是慧命啊。所以我们讲慧命，你这个智慧的来源是根本上是给予的，这是你的慧命。